随着中国放宽边境管控措施，本地旅行社探讨新的方式来吸引中国游客前来。此外，也有更多业者进军这个市场。去年旅游局发出了94张新执照，占过去三年所发出的执照数量的近一半。位于本地南部的拉扎鲁斯岛和在东北部的乌敏岛，这些本地人非常熟悉的景点，预计将迎来海外访客。有些旅行社打算将这些外岛纳入行程中，吸引中国游客前来感受社区体验。业者表示，四成的业务来自中国游客。还有就是我们会在营销的渠道上增加一些社交媒体的一些曝光，在中国的一些比如说TikTok 小红书这一类的社交媒体会做一些合作。网络预订平台也指出，今年打算在农历新年期间到访我国的中国游客人数是去年的5倍，但有业者对能否应付旅客人数增加感到担心。虽然我们很期待来自中国的旅客回返新加坡，不过我们也担心说很多景点还没有正式的准备好，因为在疫情之后，很多景点都不是天天都在开。旅行社因此呼吁旅游业者通过提升服务标准来吸引游客。